土木工程类 Ca450B 标台北车站特定区C1 D1 大楼与台北站共构土木结构及电梯电扶梯工程，主办机关台北市政府捷运工程局北区工程处，施工单位互助营造股份有限公司，设计单位台湾世曦工程顾问股份有限公司，监造单位台北市政府捷运工程局北区工程处土木第三工务所，台北市政府捷运工程局机电系统工程处电扶梯工务所。就是你看那个表单上面，从第4车以后4到10以后面都没有。歪着连几米，我是什么状况？该工程案坐落于台北车站西侧，基础开挖施工部分特别规划了8层安全支撑，并提高开挖支撑的预应力，精准控制连续壁的变形量，并引进了国内首次采用的平板型钢承板，取代原设计的传统钢模板。借由事先的电脑模拟，未雨绸缪，排除施工障碍因素，为即将兴建的双子星大楼打下重要的共构基础。